货量上来了没有？还是要你看着把你是比较社会的，那个用上面叫我3个。还穿短件。你们看高点，比较社会的。多少你干的？多少年？还不是个厂。还是你啊？哦，创业我一直呀，也还兄弟打那个什么的，2头。都是练货场。都是我买的。那你，那你搞的门店？那个是吧？有一场就回到厂里头，是在厂里，我是做老板的。我怪不得你这个，我怪不得你还你工作了是个年轻的人。我管你了。那就可以了，你把90块钱收回来，你我嘛，你把你包嘛对了是吧？没有，是酒店我帮他。那实现了，实现3点点儿，9块钱。我回家不回去，我没得地方。那你超的话，那你比场地是40块钱。